社会现实，人心复杂，你做得再好也有人质疑，礼尚往来也是出矫情，彬彬有礼也能显端倪，你过得再累也无人相助，落井下石常常有，幸灾乐祸看低你，寒心了才懂得人与人别轻易交心，心痛了才懂得世态炎凉自己管自己，情淡了才懂得物是人非，别苦苦纠结，人天天见心看不穿，你真诚坦荡，他老谋深算，利益占尽，情字靠边站，你视而不见，还得寸进尺，一张巧嘴能信誓旦旦，也能出而白耳，一颗诚心被肆意戏耍，被无情的辜负，人看穿了心就淡了，心看懂了人就该散了，人与人之间别去猜心，猜中了难过，心与心相处别去试探，试过了心寒，心寒了没情了，心痛了没爱了，人心多变难以看清，表面和颜悦色，背地心机深微，谁算计谁，谁又负谁，对人你掏心掏肺只换来伤心伤肺，别人有难你倾其所有帮助，你有难时只得到袖手旁观，一件事就能看出人品，人啊懂了会淡会远，一个行为就能看透人心，心啊伤了会痛会懂，寒心了会懂得，看人要用心看，别信框中言，谁对我好我心中有数，该放手的我会放手，寒心了会懂得，交心要交知心，别看呵一眼，谁对我真我加倍回还，该珍惜的我会珍惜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